欢迎收听华瑞投影观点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来为大家解读由 JP Morgan、BNP Paribas 还有 Nomura 共同勾勒出的这份报告。那最近大家应该都有注意到，30年期美债利率居然突破了5%大关。对啊，5%哎！正常来说，这种殖利率早该吸引一大堆资金疯狂涌入避险了嘛。没错，但现在市场却有点犹豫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透过这份报告，帮大家拆解这究竟是市场崩溃的逃命波，还是说是一个千载难逢的上车机会。其实我们直接看数据就很有感。报告里针对4月份数据的部分，JP Morgan 对 PPI 也就是生产者物价指数的分析，点出了一个超级反常的现象。他们特别提到运输跟仓储成本单月竟然暴增了6.4%。对，6.4%，这可是2010年以来的最大单月增幅哎。真的非常惊人，这其实代表能源成本的上涨已经不是上游原物料的事情了，它实质上已经全面渗透到了像是物流啊、航空货运这些核心服务业里面。哇，这感觉就像是那个上游的塞车一路蔓延到下游了。就像物流车队的油钱跟维修费飙升之后，终端餐厅只能被迫把这些成本永久写进新菜单里。没错，价格上去就再也回不去了。那如果服务业成本就这样被锁死，大家一定会想问，联准会最看重的 PCE 数据接下来会承受多大的上行风险呢？压力绝对是非常大的。JP Morgan 在这份报告里就有强调，就算短期核心 PC 看起来好像还算温和，但整体的年增率其实面临高达3.3%的上升风险。3.3%，这真的不低耶。是啊，因为这种服务型通膨，它有一种极强的粘性跟向下僵固性，这是结构性的问题，绝对不是说靠几个月的基期效应就能随便消化掉的。但这就带出一个很大的矛盾呢，就是如果通膨真的这么顽固，那长天期美债殖利率赖到5%，不就应该是绝佳的锁利机会吗？照理说是这样，但这也是为什么 BNP Paribas 在这份报告里提出了一个很严厉的警告。他们说，市场现在已经失去了所谓的财政部选择权的保护。等一下，财政部选择权，这把保护伞是怎么突然消失的？过去市场有一种惯性思维嘛，就是觉得当殖利率飙得太高的时候，美国财政部就会技术性的减少发债来干预市场，压低利率。对，以前常常这样。但现在问题是，庞大的财政赤字迫使官方必须无视价格，持续向市场倒货。财政部已经没有余裕去玩那种减少供给的游戏了。也就是说，官方护盘机制彻底失灵了。那长线资金呢？比如说退休基金，他们看到5%的殖利率，不是应该闭着眼睛买吗？其实连退休基金的行为模式也都改变了。报告里有解析到，因为负债匹配模型的调整，加上对长期通膨预期的改变，他们不再是那个越跌越买的接盘侠了。哇，所以现在市场情绪已经转向停损抛弃了吗？没错，这导致 BNP Paribas 做出一个大胆预测。如果失业率维持在4%以下，或是长期通膨预期失控，联准会不但可能把现状维持到2027年，等等，甚至有可能重启升息。是的，甚至重启升息。哇，重启升息，这跟现在华尔街的共识完全反方向哎！大家明明都在压住降息的时机点呢。对，而且如果大家还在期待联准会出手相救的话，Nomura 针对新任联准会主席 Walsh 的分析，可能又要让大家失望了。Nomura 在报告里是怎么剖析 Walsh 跟现任的 Powell 的差异的？报告提到 Powell 比较依赖落后的数据来做决策，但 Walsh 不一样，他是个着重宏观结构的前瞻型学者，所以 Walsh 设定的降息前提极度严苛。有多严苛？总共有4大前提，像是原油价格必须稳定，关税影响要完全消除，而且半导体价格跟单位劳动力成本都必须维持低成长。哇，这4大前提，拿我们刚刚聊到的那个运输成本暴增6.4%来看，这在目前的环境下根本不可能同时满足嘛。没错
Warsh 看重的是通膨因子有没有从根本被拔除，而不是单单看几个月的数据波动而已。只要底层的劳动力或是供应链成本还在膨胀，它的联准会就绝对不可能轻易降息。这样听下来，Nomura 点出的这个降息门槛简直是高不可攀了。那总结来说，在这个高风险跟高收益并存的时间点，大家布局美债应该采取分批策略，而且要把失业率是不是跌破4%当做最核心的风险观测指标。确实是这样，现阶段真的不能盲目抄底。没错。那在节目最后，也抛出一个值得大家深思的观点：接下来 Trump 跟习近平的会谈，到底会不会透过新的关税或是贸易协议，再次为全球供应链跟通膨预期带来不可预测的冲击？这绝对是接下来市场最大的变数之一，大家一定要密切关注。以上是今天的重点摘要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，欢迎追踪华瑞。如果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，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络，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。警语：本报告提供的资讯仅供参考，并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或买卖操作的推荐。